据美国 CDC 8月4日公布的数字显示，高传染性的德尔塔变种病毒占目前美国确诊新冠病例约 93.4%。 而在爱荷华州、堪萨斯州等地，德尔塔变种病例甚至高达 98% 以上。美国总统拜登则狠批佛罗里达州和德州疫苗接种不力导致感染率狂飙。另一方面，加州旧金山公共卫生局和扎克伯格旧金山总医院4日表示，因为收到了大量居民的请求，他们允许接受强生公司单剂量新冠疫苗的患者获得由辉瑞或莫德纳公司生产的第二针。不过，他们坚持认为强生公司的疫苗对新冠病毒及其变种非常有效。而世界卫生组织总干事谭德赛今天呼吁，富裕国家至少在九月底之前暂停新冠疫苗加强针的注射，以让全球更多人口能够获得疫苗。原定八月二十日将盛大回归的纽约国际车展，四日因德尔塔变种病毒肆虐，再次被主办方宣布取消。这一有着120年历史的车展，去年已经因为疫情而停办。六月时，纽约州州长库莫高调宣布即将重返曼哈顿的贾维茨中心，作为纽约从疫情中走出的信号。但离开幕仅有两周时，疫情的大幅反弹最终被迫取消今年车展。洛杉矶县卫生官员八月三日表示，本县报告了今年第一例人类感染西尼罗河病毒的病例。县卫生官员蒙图·戴维斯表示，必须采取措施防止西尼罗河病毒感染。这种病毒通过蚊子传播，目前还没有疫苗或药物来预防人类感染西尼罗河病毒。虽然不是所有的蚊子都携带这种病毒，但传播这种病毒的蚊子在整个洛杉矶县都有。感染此病毒的症状包括发烧、头痛、恶心、身体疼痛和轻微的皮疹。卫生部说，50岁以上和有慢性疾病的人可能会发生严重感染，影响大脑和脊髓，导致脑膜炎、脑炎、瘫痪甚至死亡。据东京奥组委四日公布的消息，希腊代表团的花样游泳队四名运动员和一名相关人员在新冠病毒检测中呈阳性，成为奥运村首例集体感染。东京奥组委四日公布，与奥运相关又有包括上述四名运动员在内的29人呈阳性。中国移民管理局八月四日宣布，因疫情原因暂时停发普通护照等出入境证件。当前疫情严峻，将强化口岸边境的出入境管理，从严审批签发公民出入境通行证件，对非必要、非紧急出境事由暂不签发普通护照等出入境证件。详细内容还包括进一步严格口岸边境的管理，严格限制非紧急、非必要的人员跨境流动，严厉打击跨境违法犯罪活动，加强与周边国家和地区的执法合作。